道士林同慈悲进不知关键，孝悌慈信是齐家进不知关键，克己反省是修身进不知关键，谦恭诚敬是处事进不知关键，参与配合是循规进不知关键，共识沟通是互助进步之关键，全心付出便是投入进步之关键，尊前提后是礼范进步之关键，不得提膝是良才进步之关键。